上周于郑文灿连任成功，桃园继续绿四年。郑文灿竞选总部8点就在放烟火，票数冲破49万，逼近当选门槛。郑文灿真的动算啦，连任成功，稳住市长宝座，桃园绿地确认无误。从这一次的选票看得出来，认真打拼是会受到肯定的，认真打拼才能够跟市民站在一起。这一次我们在13个行政区那么全部都领先，我想也代表了执政不分南北不分城乡。连续2届打破桃园长期蓝大于绿的选民结构，郑文灿那么厉害，靠的是什么？一天当三天用。市长在任期中非常勤跑基层，尤其这一段期间，我们都可以看到他在基层里面到处宣传拿票。他的个人领导色彩非常的重，因为他的努力、他的亲和力以及他的政绩，民进党的支持者基本盘是不会跑，所有里长甚至议员。无党籍的也好，蓝的也好，绿的也好，都通通跟着这支桃园王，而且桃园队的母鸡在跑。摆脱蓝绿的对决，而是以自身空间领导品牌来推销自己。第二个就是国宅的出现了，或者是有这个公共工程，终于有这个捷运出现了。虽然我来得晚，可是至少来了。基捷通车是郑文灿上任的重大政绩之一，声势上涨，就连大谈早教的环保议题似乎也影响不了他。他还是看不到这个环保的污染的状况，所以在第一任他这样顺利的做过来，加上蓝军的适度的分裂，所以事实上还是影响到蓝军这边的票源，所以第二任他这次能够这么高票的当选，满意度5成5开始，到6成7成，甚至7成5以上，我觉得这个是累积的啦。在6都当中，我不满意度是最低的。土八中心市长连任，跟选民挥挥手吧。报道。